假设你每天去食堂吃饭，进食堂需要刷卡，并且卡上要有余额才能进去。由于生活拮据，你每天都吃价格相同的盘餐，食堂结账时如果余额不足，会在卡里记负数，充值时会自动抵扣。由于手头紧，你选择只要卡里有余额就进去吃，没余额了就去充10块钱。如果我们不知道盘餐的价格，只需要把总充值数除以天数，就可以得到平均每天吃盘餐的花费。你会发现，随着时间的推移，平均每日花费会越来越接近盘餐的真实标价。这个通过求和平均计算标价的方法，和现代的模拟数字音频转换器的设计原理其实很相似。好的，回到我们的主题，声卡或者说音频接口的本质功能是什么？实际上是数字与模拟之间的转换器，将人类所处的物理世界与计算机中的二进制信息建立沟通。在录音过程中，一般先将声音转化为模拟的电信号，以电压的大小变化表示原始的声音信息。电声乐器可以直接输出电信号，而原声乐器则被传声器捕捉为电信号。电信号最终都被模拟数字转换器采样量化。数模转换器的工作其实可以看作是一个电压表，再以一定频率间断性的测量电压，并记录下来。采样率就是指每秒钟进行多少次测量，一般为48千赫或者44.1千赫。位声则是每次采样测量的精度，或者可以说是分辨率，一般为16或者24比特。换算一下，最大可测量范围大约有96到144分贝。到这里都没什么问题，但是因为我们长期使用分贝，忽略了它所代表的物理含义是什么。稍加换算，你会发现声卡的精度可能超乎你的意料。我们假设一个音频接口的输入动态范围是120dB， 最大输入为20.1dBu， 这基本上是一个常见的中高端声卡的指标。假设它的本底噪声很低，方便计算，我们忽略为0。如果把此条件下的数模转换器看作是一个电压表的话，它相当于是一个可测范围为0到22伏，有100万个刻度，分辨率高达22微伏的电压表。是不是没想到几千块就可以买到如此高精度的仪器？虽然这个举例略粗糙，但是120dB 动态范围的 ADC 芯片在21世纪之初就已经生产出来了。要实现如此强悍的性能，肯定不能用传统的电压表设计，其中必有一些奇技淫巧。今天我将从底层原理解析数模转换器，解释它的高精度到底是如何实现的。本期非常硬核，但是深入浅出，可以先收藏，慢慢研究。大家好，我是一只菜，欢迎收看 MicUp 第56期。在介绍高精度的数模转换器之前，我们先简单了解一下早期使用的，现在还被部分老少吹捧的 R2R Ladder 结构的转换器。这类转换器很简单，比如说 DAC， 它只需要一个控制器、一个运放，加一些电阻就可以实现了。它的原理也很简单，就是利用电阻分压，实现对不同信号大小的表达。网上介绍的视频也很多，我就不展开说了。这个架构的缺点也是显而易见的，它的分辨率，也就是解析度的上限和使用的电阻的精度是成正比的，导致其真实分辨率实际上很难达到16比特，24比特更是根本不可能的。并且由于电压之间的转换是直接的，输出的采样点之间是呈楼梯形状切换的，要还原成原始波形，需要模拟滤波器滤除这些量化噪声。然而模拟滤波器的性能并不是非常的理想，导致其噪声水平也比较高。但是在音频领域之外， R2R 架构还是有它发挥的空间。当然，如果有老少觉得好听喜欢，去买就好了，请不要过来当教师爷。早就已经没有任何专业音频设备和任何音频测试仪上使用这种架构了。回到我们的正题，今天要详细研究的则是真正能达到高分辨率的，被称为 Delta Sigma 架构的转换器。字面上它含有变化和求和两个含义，实际上是借用了其中的核心 Delta Sigma Modulator 作为代称。转换器的工作流程以常见的 AK5578 芯片为例，每一个通道的模拟数字转换经历3个模块，第一步是最核心最重要的调制器，第二部分则是由抽取滤波器，也叫降采样滤波器，最后一个模块是一个用于滤除直流的高通滤波器，串行输出界面输出数据。接下来我们来一个一个分析。调制器的架构经过不断的优化改进，已经非常复杂了。我今天只以它最基本的构型分析其工作原理，不用担心听不懂。今天的内容深入浅出，只要你会加减法就能理解。上图是一个1阶的 Delta Sigma 调制器，输入是一个插分运放，它会将2个输入端的电压相减。接下来是一个积分器，积分器其实就是一个低通滤波器，在这里的作用可以理解为把前后相加。然后是一个1比特的 ADC，
对，只有1比特，所以它只能识别输入信号是正还是负，对应输出1和0，一般把零电压也定义为输出1。它接有外部时钟，时钟跳一次，它工作一次。ADC 的输出会接在一个反馈路径上，反馈路径上还有一个1比特的 DAC， 它类似于切换开关，它上面接有对称的参考电压。当 ADC 输出1时，它就输出正参考电压；输出0时，它就输出负参考电压。它的输出接回到输入差分器的反向输入端。看到这里，是不是还没有明白它工作起来是怎么回事？没关系，我们等一下用一个模拟器来跑一下。但在这之前，我们可以先思考2个简单的问题：如果输入电压是0，会怎样？先思考3秒钟。答案是它会依次输出1和0不断震荡，原因非常简单，一开始 ADC 会输出1，然后 DAC 输出正参考电压，但是 DAC 的输出接在差分器的反向输入端了，电压反转，下一个周期 ADC 就会输出负，如此往复，整个系统就会循环震荡，依次输出101010。第2个问题也很简单，如果输入的电压等于正或者负参考电压呢？答案是输出全部为1或者0，因为在第1个周期之后，差分器两端相同，会一直输出0，但是由于积分器的存在，第1个周期的结果会被保留，一开始的正负决定了是输出1还是0。讲到这里，你是不是已经悟到了什么？先说结论，调制器是在用0和1的比例表示信号大小，信号越接近于正参考电压，输出数据中的1更多，反之则0更多。这种调制方法也被称为 PDM 脉冲密度调制。你应该发现了，它需要很高的频率才有准确性，所以 Delta Sigma 转换器的调制器一般工作频率很高。好的，我们使用 ADI 提供的模拟器输入参数试一试。回想一下调制器中每一个部分的作用是什么，下方显示的分别是输出的二进制数据和换算值。比如我们设置输入为 1.14 伏，参考电压设置正负 2.5 伏，开始循环。计算的过程我就不读出来了，感兴趣的同学可以打开网页自行玩一下。你会发现一开始的计算结果并不准确，并且波动很大，但是它会逐渐接近真实值，波动也越来越小。我们点击跳过512次循环，得到的值已经非常接近真实值了。分析到这里，一切看起来似乎很完美，但是我们其实忽略了一个问题，音频信号不是静止不动的，它是连续变化的，所以我们需要非常高的采样率，以提高单位时间内的采样次数，提高准确性。你可以看到现在高性能的 ADC 和 DAC 总线时钟频率甚至可以达到50兆赫。另外，如果你足够细心，你会发现这个架构还有一个特点，它会把噪声的分布向高频集中，因为频率越高，代表着单位时间内信号变化越快，导致单位时间内调制器的输入端的信号差异会变得越大，得到的结果误差也会更大，在频谱上表现为更多的噪声。刚提到调制器的采样率很高，根据奈奎斯特定理，采样率越高，频宽越大，所以实际中调制器的频宽远高于20千赫，二者结合达到了噪声塑形的结果。我们来看一个4节积分器64倍超采样调制器输出的信噪比图像，看起来全都是噪声，但是请注意虚线位置才是20千赫。是的，绝大部分噪声都到听不到的范围里去了，我们只需要用接下来的抽取滤波器把它们滤掉就可以了。说完调制器，如果你了解过一些音频格式的知识，是不是已经意识到了 Delta Sigma Modulator 的输出很接近 DSD 数据流？是的，现代的数模转换器几乎都可以直接设置为 DSD 模式。DSD 数据流可以理解为它只有1个比特精度，但是每个采样都只是与上一次采样的比较，是向上加1比特还是减1比特。接下来我们来说抽取滤波器，它是将二进制的 PDM 数据流转化为 PCM 音频编码的处理器，同时也进行了低通滤波。它的工作原理是取一段数据进行加权后取均值，然后隔几个数据再循环往复。加权运算其实就是低通滤波器，一般是 FIR 滤波器。有关滤波器我们以后展开有机会再说。均值则可以理解为把这一段数据计算为 PCM 的16或者24比特位声，隔几个数据进行一次运算，就是抽取操作，降低了采样率。如果一个接一个运算，得到的 PCM 采样率会很高。你可能会问，这样舍弃采样点不会丢失精度吗？答案是几乎不会。首先，在均值计算时，相邻的数据已经被运算过了。其次就是原始的高采样率中的高频数据并不是真实值，是超采样出来的高频噪声。因为输入信号其实只有20千赫兹，我们只是在利用超采样的方法提高信噪比。
在上图中，左图看起来点更多，但其实和右图还原出来正弦波是一样的，它只是能承载更多的高频信息。如果不存在这些高频信息，那增加这些采样点也是没有意义的。如果想进一步了解抽取滤波器，可以看下意法半导体的这个视频，讲得非常详细。最后的高通滤波器滤除直流偏置，因为 DSD 的采样只是前后对比，并没有定义中轴零点的位置。好了，有关数模转换器的底层原理就先讲到这里。今天是以模拟到数字转换器的角度分析，数字到模拟的流程有所不同，但是基本原理是 ADC 的倒转。需要指出的是，原理和实际还有很大的差距，真实转换器要复杂非常多，并增加了各种扩展和补充结构以提高性能。本期内容制作实属不易，为了让抽象的内容浅显易懂，真的是绞尽脑汁。如果喜欢，请点赞、投币、收藏。接下来还会有破解声卡10种奥秘的内容，大家敬请期待。我们下期节目再见。